棋盘左下角，白棋飞挂，黑棋小目，黑棋二间低加，白棋飞压，黑棋冲断，各自长，形成小目二间低加之后的大风车棋形。也是流行的 AI 定式。我们学习一下之后的变化。白棋往角上飞是一种下法，以后网上的决议特别喜欢这么下。黑棋当然也是往外飞，白棋小间要封锁，黑棋角上靠一手棋，争夺根据地。白棋退之后有个穿象眼，黑棋要封锁。下面对白棋是个考验，白棋如果胆小急于做活的话，比如说搬打吃，角上活了，但是黑棋呢逼住是好手。如果二路爬不行，二路爬的话，那就是二路爬活，活也输。黑棋逼住好手。白棋如果贪吃，那么黑棋小尖再跳封锁白棋之后呢，黑棋稍好。白棋还是一个顶，要争取出头，黑棋立下去，要与下面取得联络啊。白棋搬，黑棋也搬，然后拐头把这几个子再救回去。白棋呢也拐一下啊，飞要整白棋整形，黑棋也猜边。这个结果黑棋比较满意啊。白棋得了角控了啊，中央的棋也基本上暂时没有什么危险性啊。但是黑棋两边都走好了，这个结果黑棋比较满意。原因在于白棋当初是急于活角白棋呢应该是挡外边，续盘的时候尽量把棋走在外边走在外边呢，对以后的局势影响比较大。那么黑棋如果退，白棋再加，这样紧气之后，黑棋飞收根紧气，白棋搬，以后可以暂时脱先啊。这个棋黑棋如果跟着走的话那么也就最终结果也是一个后手双活，没有必要。续盘每手棋的价值应当保持在25目，后手双活这个价值呢远远不到25目，所以黑棋这样走不好。黑棋呢如果这样走的话，以后也是个打劫，也价值也远远不到25目所以暂时可以脱先这是比较好的，双方吧都能接受吧。黑棋如果是并手棋，那么白棋搬非常好然后再飞，然后再退回去以后要做活，黑棋搬吧。搬的话白棋可以飞起来对黑棋是有威胁的，黑棋不能杀白棋，同时他也不能去做活，比如说黑棋在做活，那么白棋也要做活。黑棋如果拒绝白棋做活，白棋一断，黑棋不好应。比如说黑棋小尖出头，白棋二飞在3路这是一个攻击的要点。黑棋多，白棋长要挖，所以黑棋顶一下，白棋跳要封锁黑棋出头，然后白棋长，黑棋长是白棋再点进去，黑棋正好粘，白棋再长然后再搬，黑棋不行所以白棋这个飞是有针对性的它是对这块棋有帮助黑飞的话，黑棋如果小尖，白棋再接上，那么这一带角上也是个双活也是大致是2分下个视频我们看一下另外一路常见的白棋小尖封锁之后黑棋也有一个强有力的手段，就是先爬2路，然后往角上小尖，本身做活，阻止白棋做活白棋似乎也没有穿象眼的棋，但是这个时候也只能是穿象眼。这步棋也是决议特别喜欢下的，可以说每次下出来这步棋，至黑的一方呢几乎都是崩溃。这个变化呢也特别有意思。谢谢收看。